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Stan。在韩国决定翻拍台剧《想见你》后， 谁会担任男女主角，一直都是粉丝们关注的焦点。而今天韩国 Netflix 的官方推特正式宣布了剧情设定与剧名，以及公开了安효섭、 전여빈、 강훈 等三位主角。真的很好奇 안효섭 演的李子维。전여빈看起来很成熟，要怎么表演高中生呢？虽然不知道会不会比原作还要有趣，但是真的很期待，真的很期待歌曲。因为一说到《想见你》，就会马上想到《所以暂时》。《想见你》在韩国获得人气的时候， 500的 Last Dance， 尤其是 前半部分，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。这前半部分的歌词在韩国获得了很高的人气，甚至在韩国网上也出现了很多迷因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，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。所以华语圈的观众们对于韩版的《想见你》怎么样呢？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下个消息是，今天韩国时间下午4点，全斌与索尼姐在华客山庄首尔大酒店举行了世纪婚礼，然后也公开了婚礼照。什么啊？再多给一点吧，怎么就公开两张呢？真的是不切实际的仙男仙女，哈哈大笑的照片竟然能这么漂亮，完全不认识的人结婚，为什么连我都幸福呢？不是帅跟漂亮的问题，看照片都能感觉到幸福，所以好喜欢，恭喜再恭喜再恭喜。 下一个消息是，大家还记得之前田恩与新碧的 lobster 绯闻事件吗 ？PPG 新碧上传下雨的 IG 现实动态后留言，不喜欢下雨，但是喜欢雨声。而当天，索尼系的田恩也上传了下雨现实动态后留言，我明白那个心。之后也有网友查出了两个人使用了同一款手机壳，类似的连衣裙，甚至连打招呼的手势也一样。总之，在两个人的绯闻引起热议后，有粉丝在直播中问了新碧本人。 태영 선배님이랑 열애설 해명하라고 해명하지 않을게요. 죄송해요. 저도 굳이 뭐, 뭐 굳이. 不只是这样，之前也有粉丝问了乌주소녀的策라 제가 태연 선배님이랑 열애설이 났다고요? 그랬으면 좋겠네요. 然后粉丝也问了태연 패딩은 괜찮은데요. 근데 패딩이 별로 안 좋아하잖아요. 아니 연애설을 안 좋아하잖아. 两个人的反应都超酷了，我要疯了！KKK粉丝说 타라 씨랑은 좋은데 的时候， 태연的反应也太好笑了。所以 퀸놈 获胜的话就能拿到 태연吗？ 三个人都太可爱了，真的太可爱了。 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